定了。啊，这个大概是我们工作量多。而且我们都发现是方便一样的，是只有手机上。2分吧，要不要加？不要加太多。加到1升就可以了。差不多了，好，不要加太多。这有点麻烦，没啥。这加的更快。起油没油起不烂，晓得吧？起出来。它油漆那要把那个。对呀，关到后面没有？对，轻点。对。好。那点那就交回去啊。新鲜了。